家好，欢迎来到女汉子说电影。电老虎，电老虎，只要沾上，想跑都跑不掉。可人类带电会是什么结果呢？今天小编为大家带来一个女孩心跳加速就会放电，结果把男友坑惨的泰国电影。费姆是学校的校草，也是一个风云人物，长大英俊帅气，个性更是阳光开朗，一个小小的动作都能让女同学激动的晕倒。阿友样貌平平，不学无术，平时就喜欢画一些漫画，而他也经常把自己暗恋的校花画进自己的漫画中。这天阿友迟到，在交作业的时候误把漫画交了上去，还被不知道的学习委员阿梅发了下去。这下整个学校的同学都知道了，生气的阿友就到厕所找阿梅算账，却不想他刚碰到阿梅就被高电流弹飞了。原来阿梅从小带电，只要激动失控时就会自动放电，为此爸爸给她买了一个心率表，让她在心率达到120的时候远离其他人。她因为这件事情已经转了很多次学校了，可在这个学校阿梅也喜欢上了帅气的费姆。不知道事情的阿友就把阿梅带电的事情用漫画画了出来，还复印了很多份发给了同学，于是阿梅就打算找阿友算账。没想到一激动把复印机都给烧毁了，阿友意识到这样做不对，于是就收回了所有的漫画烧掉。阿梅因此和阿友化敌为友。这天阿梅又在偷偷地观察费姆，但是被费姆发现，于是她赶忙逃跑，却不想费姆正在物色接力赛人选。他看阿梅跑得这么快，就邀请阿梅加入他的队伍，可在练习的时候他一看到费姆就心率加快，根本就没有办法完成接力。这边的阿友也在奋力地追求校花，他看校花来大姨妈，赶忙送猪肝给他，没想到校花并不领情，还把猪肝扔进了垃圾桶。伤心的阿友就找阿梅想电死自己，可阿梅又不是放电狂，于是阿友就摸了不该摸的地方，真是自找苦吃。阿梅在知道阿友很喜欢校花后，就鼓励他去追求校花，还让他把所有关于校花的漫画都给他看。之后他们一起想办法，一起做实验，凡是用电可以解决的东西他们都一起完成了，两个人的关系也没有刚开始那么剑拔弩张了。很快接力赛的预赛就开始了，他害怕电到费姆，就用脚接了接力棒，还把自己给弄伤了。就这样他们顺利的晋级了，于是他高兴的抱着阿友激动不已。其实清新风的阿梅也吸引了费姆，这天费姆约阿梅一起出去，这可是阿梅男神的第一次约会啊，他一直都处在激动的状态，因为他特别注意，因此并没有让费姆发现自己带电的功能。而阿友也鼓起勇气把自己画校花的漫画交给了他，校花看到了这些后还是拒绝了阿友，可阿友却没有一点伤心。这时的他才明白自己在不知不觉中已经爱上了阿梅。这边的费姆打算向阿梅表白，可因为下雨的原因，阿梅还没有听到表白就激动地把费姆给电晕了。阿梅伤心地跑了回去，阿友见状就用漫画开导阿梅。这天阿梅被校花拉进了小黑屋，还找了几个女生来教训她，可费姆及时出现制止了。原来校花也一直喜欢着费姆。之后阿梅对费姆坦白了真相，还拿着充电器亲自试验，但是知道真相的费姆却表示比赛赢了的话就做他的男友。知道这些的阿友很伤心，但是阿梅并不知道他伤心什么。很快到了比赛这天，不愿放弃阿梅的阿友和费姆站在一起起跑，还向阿梅表白了真心。此时的阿梅也知道自己爱的是谁了，于是拒绝了费姆，和阿友幸福的在一起了。不过这带电的功能不解除，阿友少不了要遭殃的呀。感谢收看本期的视频，喜欢的不要忘记关注转发哦。